杀戒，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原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秘。历来沉静未成佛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事大，莫法捉。即灭性中随隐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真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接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常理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见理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年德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公子高，貌卓骨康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斗合，道则心肠无价珍。无价珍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涂自皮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实者诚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棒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。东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尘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禅堂堂，假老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难登佛，多劫曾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然若。沉吟幽翠藏松下，悠游静坐也增加。去即安居时潇洒，觉即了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施生天福。有如仰见色虚空，是历尽见还罪。招得来生不如意，真是无为实相门。一操直入如来地，但得本莫愁末。读尽琉璃含宝月，我今结此如意珠。自利利他终不接，将月照，东风吹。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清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结虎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
不是标行须是辞。如来宝藏清中基，不求真不断妄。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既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必逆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降为止。损法财灭功德，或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比贵贱，般若空悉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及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乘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提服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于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何来？如来何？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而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禅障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抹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将狂惑。见法床立中指，明明是佛舍，明明佛赐朝夕事。第一迦叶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俱浅悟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能够尽除广死线，心法双旺性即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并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放如来正法轮。梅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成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众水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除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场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
差之毫厘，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须经纶。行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懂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乘清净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矮，空拳纸上生死解。直指为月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数载。既逢王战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挫。在时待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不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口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达。只知犯众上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恶比丘应犯行杀，玻璃荧光真最洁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有如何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古岁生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见佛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降驾真龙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犯苍苍，为了无今为君爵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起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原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自得西来白羊子，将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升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道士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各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。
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金脸红发显神通，得起道旗遮日月，头顶灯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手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真，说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臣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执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十念一遍神通大，十念2遍得超生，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是空一空再空3空4空5空6空7空8空9空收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李国瑞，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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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第二是领的各位前贤，我觉得今天学习导读到这边，各位晚安。好，再见，大家晚安。谢谢各位前贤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，还有各位前贤大德一起参与诵经，为护持。晚安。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。谢谢。前贤们大家晚安。拜拜。再见。阿秀阿姨晚安哈。晚安啊。红坛主晚安。红前贤晚安。林爸爸晚安。红坛主晚安。红领任晚安。前贤们大家晚安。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